大家好，我是燕子。那今天这个水管又坏掉了。这一条水管是接待洗衣机的水管。那这个从水龙头这边漏水，漏得非常的严重，大家看一下。那燕子今天就是自己 DIY 更换这个洗衣机水管，是否会成功呢？好，我们影片来开始。那应该并不会有什么困难的。首先来开箱啊，这个是专门接在洗衣机的水管，这样就算开封了，给它打开来喽。看一下，这个是燕子特别去挑的耐高压锁螺丝型接头，并不易脱落，是真的吗？我们来 DIY 施工了。好，开箱。好，这个没有了，扔掉。好了，我们开始。首先把这个水龙头关掉，不要让它漏水。然后再把洗衣机这个进水口拆掉。然后拆掉之后，然后把这个铁链拿起来，从这边拔起来。好，大家看这个铁链本来这里，然后给它拔开来，这样子，这个就直接松掉了，然后直接拉下来，好，那就拆掉了。好咯，把这个水管直接收起来，直接换这条新的洗衣机水管。好，大家看，然后头是这样子，好，来装咯。好，这有使用说明。那大家也知道，燕子从来都并不看这个使用说明的。好，扔掉。好，我们来装了。先把这个拆下来。燕子觉得这一整条洗衣机水管太重了，因为 K 来 K 去不好，所以燕子就直接把这个拆下来。这个头有4根螺丝，里面还有一个 parking。好，我们来先安装这个咯。首先把这4根螺丝都放松，好，来放松了，小心螺丝不要掉。4根螺丝，那这一集就是燕子 DIY 更换洗衣机水管。那燕子就是自己 DIY 水电，更换这个洗衣机水管就自己来就好了，不用叫水电，水电也不会为了一点小工来帮你施工吧？啊，都拨松了，试试看。里面有一个像类似 parking 的东西。好，大家看这上面有4根切角，刚好对到这个锁4个螺丝孔洞的地方，这样子，这要特别注意一下。然后这个 parking 要给它放在后面，这样子，好，放上去咯。这边清一下，水龙头这边。那就先 K 一边，然后这个这样子稍微量一下，太多再调回去一点，啊，这样子，这样刚好，大家看，这样子刚好，好，放上去之后，这边稍微拴紧，把这4根螺丝把它锁紧。好，来锁了。在后面这根是直接靠墙壁，是没有办法锁的，所以燕子刚刚用那种方式，就直接让它先出来一点，然后再固定其他3颗螺丝，再逼一下。OK，
这样就逼紧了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这现在锁好的样子是这样子。那燕子手放在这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底下有个 parking 会掉出来。好，来锁咯。好，我们来锁这个咯，直接找出这一头。这牙纹就直接慢慢的锁，并不过一开始要对。如果牙纹进去并不是很顺的话，就并不要硬锁，会把里面的牙锁坏掉，这很重要，大家注意一下。好，那这样子就逼紧了。这一头是直接接在洗衣机的入水，就这样轻轻的锁上去，然后要注意里面有没有 parking。好，来锁了，那就快完工了。希望是不要漏水啊，会不会漏水，马上就知道了。OK， 锁紧了，没问题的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水管从这边从底下这样上来，接在水龙头。好，水龙头在这边。好，紧张的时刻来了，打开水。轻轻的全开了，看一下有没有漏水。这边啊，这上面没有漏水哦，似乎燕子接这个洗衣机水管成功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开启洗衣机，打开电源，然后启动行程。OK， 它还在启动。好，它已经启动了，打开来看一下，在洗衣机里面的水也有顺利下来咯。那我们这一集的影片就成功了，耶，成功！好，没问题了，好，那就把洗衣机把它关闭吧。OK， 我们今天 DIY 更换洗衣机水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咯，我们这一集就成功了。那希望大家喜欢燕子影片。那如果喜欢燕子影片，请按订阅、分享，请按小铃铛哦。燕子需要大家的支持。那我们下一集见哦，就这样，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订阅、分享及按铃铛。我会在每周不定时推出新影片，我会带你去很多好玩的景点走走看看，就这样子咯。记得点赞、按赞、分享、转发给你的亲朋好友知道，因为这就是个 YouTube。拜拜。好，就这样子哦，拜拜。